洗衣机现在排水不漏水了，洗衣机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开始维修台洗衣机，先了解一下这台洗衣机有什么故障。把电插上，按一下电源键，这个水量调到最低，看它的灯，这个灯在这个位置启动。先测试一下，这个地方进水有点慢，这个地方有泥沙堵住了，它就进水慢。等一下，把这里的泥沙把它清理干净。这个地方太脏了，它进水很容易出问题的。当它第二次漂洗的时候，它规定的时间内那个水没有进去，它就会出故障了。现在洗衣机先断电，断电了以后先把它清理一下，等一下再测试。这个地方的泥沙很多，很容易出故障的。这里给它清洁一下，这里也要给它清洁一下，泥沙太多了，把它清理干净。这种小问题，洗衣机也是容易产生故障的。先把它清理一下，把它清理干净了，开始插上电，给它试机。现在进水的速度快很多了。主板是有规定时间的，举一个例子，它的主板规定在10分钟以内，这个水就是浸满的。如果它在20分钟以内，这个水还没有达到要求，它的洗衣机就提示故障，它就不工作。刚刚的小问题也会引起故障的。现在里面的正转、反转是正常的，它有个门开关，先看一下，不能打太开了，门开关会提示故障的。正转、反转是好的。按下暂停，关机，开机。这里放到脱水，这个灯会亮的。这个灯放到脱水这个位置，启动。找到问题了，现在在脱水的过程中，这个地方有很多水漏出来，可以看一下。这个白色的水管坏了，现在它是有电的，要注意安全。等它水全部排完以后，这个白色管给它换一个。外面在排水，底下也在排水。先把水放出来，暂停，关机。现在断电了，开始拆后面的水管，把这个电拔掉，做事安全点。这条管在里面的，像这种铁，把它捏一下，捏了以后，这个管就可以拿出来了。看一下这里。这边有个卡扣在里面的，旁边按一下，按一下，从这个地方往外面拉。刚刚开始是这样子拉出来的，找了一条大小差不多一样的，给它装上去。看一下它的扣子，从里面往外面装也可以，从外面往里面装也可以。这个地方有个口的，等一下给它接上去。用这个给它捏紧就好了，这个起到固定的作用。把它放里面来，就是这样子。要看一下它口的大小，
如果它的口大的，就拿个大点的给它装上去，把这个口往上面套，套了以后用铁线给它扎紧，扎紧了以后再用这个给它捏紧。这边也是一样的，用这个给它捏紧就好了。我这里有黄胶，先用黄胶给它打一圈，打一圈，再给它固定。把新的换上去了，用这种铁线把它扎得牢固一点，现在可以了。里面接好了，外面接好了，下面加工好了，开机，水位调到最低，启动。现在的正转反转可以的，暂停，关机，开机，打到最低，按到脱水这个位置，这个灯放在这里，启动，外面出水，看一下，现在里面没有出水了，重新给它加固了2次。洗衣机现在排水不漏水了，洗衣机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好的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点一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